当初的冲天池有没有钱搭上，是那些不能言传的梦，才令我闯荡在未知里，就算知岁月已经归不去，仍迈步前往向大世界唱响。嚟到畢業的大日子，相信大家的心情都是興奮和不捨。不如在這個更有意義的時刻，我們一起閉上眼，回憶一下我們6年以來發生過什麼事。記不記得中一年升年的時候，是哪一位同學拖著你的手圍著火堆跳舞呢？記不記得中三選科的時候，是哪一位老師陪你傾到流眼先的？記不記得當你在奮鬥期間對著一堆又一堆讀不完的筆記的時候，是身邊的哪一位一直鼓勵你，叫你不要放棄呢？接著下來的這一首歌，我希望各位可以舉起身邊的燈，同我哋一齐参与，话俾呢一位一直喺你身边嘅同伴知道，你就系我生命入面嘅 flashlight。And I see